者邱乔真台北报道，今年 Miu 推出第三号香氛成员 MIU 粉色吸油淡香水，超萌的猫咪依旧是品牌不可或缺的亮点。告别了先前的黑白明星猫 TRUMAN， 这次换上的虎斑小花猫依旧萌发天。女星 Stacey Martin 再度担任 Miu 香氛广告主角，此次更加入了模特儿 Sanjay Kim 参与演出。广告一逃离出走，女孩玩乐无极限为主题，描述主角 Stacey Martin 对于日常反复的练习芭蕾舞特感到厌倦，往窗外望去，看到一伙猫咪以极为随性的行走一窗边。此刻Stacey Martin 决定逃离课堂，往外出游去，而正好好姐妹 Sanjay Candy 在外等候。知名调香师 Daniel Laundrier 与前调加入推出李芽，中调的铃兰是香氛的灵魂所在，基调以独家成分 Edge Colino OD 鸡舍香为主轴，为铃兰赋予圆滑的气息。Miu 香氛系列的瓶身皆以 Miu 最经典的小羊皮 Nautilus